今天就是要来看那个黄色小鸭，黄色小鸭到明天。吊郎当样，拿着我的那个卡在那边晃。高雄人会不会以为我是个派？你说穿长袖这样吗？对啊，对啊，真是个派。哦，它那个有鸭子的那个图案，好愚蠢啊！哦，原来著名的大黄蜂就是这儿啊，那个景好像不错，好不好？吹上去有点吹不动，太胖了。满满香菜，好吃吗？真的。生意兴隆啊，安东。生意兴隆。丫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布雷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我们虾仁在这个高雄的左营高铁站这边，因为我们今天就是要来看那个黄色小鸭。原本我是打算这个3月份的时候，这个五月天演唱会要来看，然后顺便再一起看黄色小鸭。但是我是高雄朋友跟我讲说，黄色小鸭到明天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好吧，那就赶快趁着他还在的时候，就赶快下来看。因为他上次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，我并没有看这样，我就挺好奇的。而且我在那个 Sony 的那个摄影的社团平台分享平台有看到有人是有拍一组图，那就是他从那个高雄游客中心，然后拍过去就可以拍到那个黄色小鸭，还有就是他们的那个轻轨，它有印那个黄色小鸭的那个图案，这样拍我就觉得哦好好看哦，所以我一定要今天的其中的一个任务就是要拍到这个东西，好不好？然后我可能现在声音可能会有点小声，因为我忘记带麦克风。我昨天出门的时候很多东西忘记带。然后我连那个最基本的麦克风我忘记带了，所以今天可能收音的部分会稍微比较吃力一点，再请多一见谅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现在就出发，Go Go！ 哇！查一下怎么玩。吊郎当样，拿着我的那个卡在那边晃，吊郎当，哼！那高雄人会不会以为我是个派？你说穿长袖这样吗？对啊，对啊，真是个派。哦，它那个有鸭子的那个图案，好愚蠢啊！哪会？哦，原来著名的大黄蜂就是这儿啊！还有陈物理师的拍照时间，看到后面那个景好像不错，好不好？来啦！哦，我可以吗？我可以吗？哦，可以耶！要过这个桥啊！吹上去有点吹不动，太胖了。这是黄色小鸭周边吧，各种周边。因为你也知道，住在台中市区，很难可能看得到海。你有我南投更惨吗？除非我们住港区啊，但是港区离市区太远了。哦，有军舰哎！啊！剑，美女。陈护理师最喜欢的市集，好像现在才慢慢的
准备要开张而已，有些已经开了啦。往里面逛一逛，这里面感觉应该也是有东西。这个好像是游戏，小的秘境森林的感觉。卖各种木偶吧。逛市集。哦，这边有一个，这个是，哦，这边，哎，这边好像很好拍哦。这边好多卖吃的市集，我们决定来买这个珍珠丸子。看到它这个，感觉很好吃啊。哦，感觉是我不喜欢。你不喜欢什么？不喜欢香菜。我2个都喜欢。切。来吃吃看，吃吃看。超稳，还可以折扣。哦，还不错啊。满满香菜。好恶哦。这就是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室吧？好壮观哦！这个建筑其实蛮大的。我们来买那个烧肉串，刚刚买的这个松板猪肉串。好吃吗？真的。好多人呀！超棒！生意兴隆啊，安东。生意兴隆。夹，要夹哪里？虾夹，可以夹衣服上啊。对，我衣服粉红色。现在呢，要去乘个凉，太热了。哎，我们找个地方休息，直接坐在地上女子，因为太热了，所以我们进来稍微乘凉一下。呀呀！哈哈哈哈哈！好好笑哦。我要买一个地瓜球。其实他这边啊，吃的超多的，我们这边整排都是吃的，还不错。现在已经是5点多了，所以已经比较没那么热，不然前面真的是超热。哎。OK， 各位，那我们呢？这个今天来高雄一日游哦，影片差不多到这边。那因为我们今天来，其实就是专程来看黄色小鸭，我们就在这附近逛市集，然后来找安董。然后因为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今天就是可能是黄色小鸭的倒数第2天的关系，所以今天人很多，而且我还遇到非常多认识的朋友哦，就光朋友就3到4位吧，这样我觉得哇，就是感觉好像身边的人都来高雄一样，这样。有些朋友有拍照，有些朋友就很可惜没有拍到照。原本我们打算我是想要拍那个旅运中心。就是我不是在那个 Sony 的那个摄影社可能看到，就是在那个地方3楼这样拍过去，但是因为我们刚好来的点到那边有一段，然后咱们陈护理是走不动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在对面，他是在对岸，
所以然后你要再从那边这样子绕这样过去，这样，然后真的有一段距离啦，所以就放弃，好不好？放弃了啦。但是至少有拍到很多鸭子的照片，还有今天拍到很多完美网帅的照片，所以其实这趟旅程也算值得啦。而且主要我觉得我很开心的是遇到很多好朋友，我觉得这个是会让我觉得，哎，这趟旅行是不虚此行的，好不好？我们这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。